家好，欢迎来到三味书屋，我是志恒，每天为您提供新内容，专注于各位中老年朋友的情感疏导、养生健康、心灵陪伴。您的到来是志恒最开心的事情。觉得文章不错，记得点赞或者评论。您的每次互动都是志恒越做越好的动力。今天要和大家分享的文章题目是写给60岁的你。人过60，谁都会碰上这三道坎，熬过去，余生幸福安康。很多人却不在乎，最后吃了亏。张爱玲说，短的是人生，长的是磨难。人生只有那么短短几十年，多则百年。原以为人到60就可以退休享福了，安安静静度过余生，但计划不如变化，磨难比幸福来得更快，接踵而至。劳累了一辈子，总要留一些时间，不再去想赚钱的事情，还能慢慢花钱，不再看别人的脸色，可以活成自己，想笑就笑，想不说话就不说话，可以来一场说走就走的旅行，看看远方的风景，或者学习写诗、画画、读书，都是很惬意的。理想很丰满，现实很骨感，并不是每个人退休之后都可以过上好日子，都可以享清福。你的人生看起来是有把握在自己手中，其实不是的，你总是身不由己。俗话说，人到60古来稀，一旦到了60的年龄，如果顺顺当当的，生活就会变得轻松愉快，可以享受子孙满堂的幸福晚年。如果人生不顺，将会遇到很多坎坷，比如生病、经济和老伴等问题，就看能否用正确的心态面对，不然就麻烦了。其实无论什么样的坎，只要保持良好的心态就能走过去，再活20-30年也没问题。在这里写给人过60的你，熬过这几道坎，余生便能幸福安康。一，人过60，帮忙带孙子其实是一种磨难。有人说，帮忙带孙子的老人真的很难，说你是主人你啥都不算，说你是客人你啥都要干，说你是保姆你又没拿工钱。不知从什么时候开始，很多儿女都学会了一句话，你不帮忙带孙子就别指望我给你养老，一种新型的不孝悄然在社会上衍生，把带孙子的事情和赡养父母的事情牵扯在一起，打包在了一起。人过60，以为儿女都长大成人了，可以独当一面了，孙子也应该上学了，不要太操心了。但是这几年很多中年人都生二胎了，带着孩子的任务再一次落在了老年人的身上。如果你退休了，儿女可以理直气壮地说，你都退休了你还有啥事，帮忙带孙子不就是你的事情吗？接下来我用我妈和我大姑两种截然相反的例子告诉大家，不知道这四点，这个坎你永远过不去。我妈和我大姑都在带孙子，不过我慢慢发现她俩有区别，同样是奶奶，孙子同样是快2岁，我妈和我姑的待遇可不一样。我妈说带着娃轻松得很，晚上她还能抽空出去遛个弯，跳跳广场舞，周末还能和我爸一起去附近公园转转，或者说来个什么远足爬山什么的。我姑就比较辛苦，每次来我家总说带娃累，不仅身体累，心更累，说自己付出那么多换来的全是白眼，真是心寒。同样是带娃，为啥待遇如此不一样？难道真的是子女孝与不孝的原因？我仔细了解了他们的生活，发现差别还在他们的身上。带娃老人要注意，不想吃力不讨好，就得守住以下底线。出力有底线，别让自己太累。说下我姑和我妈的区别吧。我姑属于任劳任怨，白天带了一天孙子，做做饭、洗洗衣服、拖拖地，家务全包。等我表弟表弟媳下班后回来，还要给他们做饭，晚上要照顾我侄子洗漱睡觉，半夜还要起来几回给孩子盖被子，提醒孩子尿尿，因为侄子晚上跟我姑妈睡。我妈就不同，
白天负责娃的一切，等晚上我弟回来后，孩子就交给他们了，晚上孩子也跟他们睡。这样一来，我妈就能够拥有一个难得的个人时间。有了这段放松的时间，她不仅能好好喘口气，还能休息得不错。早上醒来接手孩子，也显得更加精神抖擞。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出来，老人带娃不要一味强撑，起码要守住自己不要太累的底线。这不是自私，而是智慧。带娃是个长期活，其中的辛苦琐碎足以把人拖垮，况且人又不是机器，只有想办法保存体力，才能将这个长期活好好的干下去。怎样才能保存体力呢？跟子女提前说好，自己可以帮忙带娃，但不要全靠我。规定好各自的带娃时间，比如晚上和周末，自己就下班，让子女参与即可。出钱有底线，别让自己太亏。有些老人看不到儿子工作辛苦，常常把退休金拿来给儿子补贴家用，但这样的做法其实不可取，因为人性是贪婪的。俗话说，生米恩，淡米仇。老人给子女的金钱资助越多，时间长了，子女就习以为常，哪天老人不肯给，反而会惹埋怨。况且退休后老人带娃，本来就已经出了不少力，实在没必要再出钱，给孙辈买点玩具零食就可以了。补贴家用，用不着，攒下来等自己生病有难处了，不必求人，多好。管教孩子有底线，孩子爸妈是主体，自己不越界。很多老人虽然出力多，但也是干涉的多，因此让子女不耐烦。都说隔辈亲，年轻父母给孩子立规矩，爷爷奶奶总拦着，家庭矛盾就多。但其实大可不必，因为孩子是父母的孩子，管教工作本就应该由父母来做，爷爷奶奶只是辅助养育而已。只有确定了主要管教人，才不至于引起摩擦争执，让孩子无所适从。总之，以上这些底线汇总起来就是一句话，孩子是父母的，不是爷爷奶奶的。因此，无论日常照顾还是管教立规矩，父母都是主体，爷爷奶奶只起辅助义务。明白了这点，老人也不会太累，子女也不至于把孩子全推给老人。不体会养儿难，不知父母恩。人过六十，当儿女把带孙子的任务交给你的时候，磨难就开始了。一方面是自己的精力有限，一方面是带孩子就控制住了自己的时间，还有就是自己的钱也慢慢被儿女变相掏空了。事实上，你就是帮忙带孙子，儿女也不一定会孝顺你，还得看媳妇和女婿的态度，看看儿女家庭条件如何。二，人过六十，身体慢慢走下坡路了，也是磨难的开始。住在我家楼上的刘叔，今年68岁了。前几年，夫妻两个人身体还算硬朗，一起去打打太极，看看风景，逛逛街，日子还是蛮好的。去年2月份的时候，刘叔的妻子摔了一跤，虽然及时送到了医院，但还是造成了后遗症，左腿瘸了，走路需要拄拐。刘叔全心全意地照顾妻子，每天下午把妻子背下楼，然后两个人互相搀扶着去公园散步。上个月，小区里传来刘叔住院的消息，刘叔在医院里折腾了2个星期，查出他患有糖尿病。本来是积极乐观的刘叔，听说自己患病了，精神状态也大不如以前了。人过六十还有健康的身体，那是上辈子修来的福气。但不管怎样，身体总会有各种病痛，一旦生病了，磨难就开始了。还有的人自己生病了还要照顾身边的人，就真的是雪上加霜，但也真的是没有办法解决。人过六十，身边最亲的人不是儿女，是老伴。不管怎样，只要夫妻两个人都健在，就要互相照顾，互相当保姆。只有真的走不动了，才不得不麻烦儿女，万一儿女不管的话，只能住养老院了。病来如山倒，病去如抽丝，想起来都揪心。
三，人过六十，需要直面死亡，没有好的心态也是一种磨难。《百年孤独》里写道，你和死亡好像隔着什么在看，没有感受。你的父母挡在你们中间，等到你父母过世了，你才会直面这些东西，不然你看到的死亡是很抽象的。你不知道，人过六十，如果父母还健在，那么你的父母就有了八九十岁的高龄，他们都需要你的照顾。你和父母在一起的时候，看起来是一道风景，其实你的心中有一种难言的痛，真的担心父母什么时候就和自己真正的告别了，再无来日重逢。如果父母不在了，你就得直面死亡。有人说，人生的意义就是向死而生，说起来轻松，但真的做到坦然的人并不是很多。一个人的生死观也许就在某一时间段真正改变了，但是这样的改变是很揪心的。如果你没有好的心态，那么你就会活得很痛苦，每天都在给生命倒计时。因此60岁以后，积极调整心态很重要，凡事看透一切，看淡一些，顺其自然，心态好，福气自来。常常听到有人说，等退休了就自由了，好日子就来了，往往不是这样的。等你退休了，就意味着年纪越来越大了，生命的灿烂已经过去了。都说做人要将心比心，要换位思考，每个人都有变老的时候，可是太多的年轻人以自我为中心，压榨父母最后的时间和精力。真心希望天下儿女们都可以反思自己，理解父母，孝顺父母。你终会明白，人这一生从来就没有什么容易过，您说对吗？有什么感想或者想法，欢迎下方评论区留言。